欢迎来到7楼，在这里你们需要依次穿过3间库房，到达下一关。门上刻着对应库房的一条铁律，无论里面会发生什么事，都必须遵守，否则将直接淘汰。说完，他便笑着转身离去。门上有几个凌乱的文字，禁止回头。可当推开木门的一刹那，我还是愣住了。门后竟空无一物，地板的尽头孤零零地立着第2扇门，也就是说，这一路上没有任何阻碍。第3关怎么变得如此简单？待所有人走进库房后，木门缓缓关闭，灯光熄灭，这里彻底陷入黑暗。我凭着记忆往下一扇门的方向前进，紧靠在我身旁的是青青和小美。可库房里的能见度实在太差，每走出几步，我就在混乱的脚步里丢失了他俩的踪迹。紧张的情绪使我不自觉想要加快脚步，可这里的地板偏偏像粘人的沼泽，越往前就会变得越吃力。酱汁，一道女声传来，随后一只手拍在我的肩膀上。这道声音来自小美。终于找到你了。我差点就下意识地转身回头了，好在我及时想起了规则，禁止回头。怎么了？可回应我的却是轻轻的声音：我们被考官给骗了。被考官骗了？刚才我们进门的时候，我在天花板上看到了另一行字，写着真正的规则已经被颠倒，也就是说，想要走出这个库房，其实就得往回走。怎么可能？小美也催促起来。如果你不愿意跟我们一起的话，我们就先走了。紧接着我就听到急促的转头声，脚步渐行渐远。比起跟上他们的脚步，我更愿相信所谓的天花板提示是一个谎言，因为我在进门时就观察过天花板，根本没有任何文字，很可能一切都是关卡营造的幻觉，只为了让我在纠结中回头。想到这里，我再也没有半点犹豫，拼尽全力迈开步子，继续朝第2扇门的方向前进。猛地推开，一束光打到了我的脸上，里面零零散散，已经站立着7、8道身影，包括之前蛊惑过我的青青和小美。一番交谈后，果然每个人都和我一样，听到了前一关同伴的呼喊，只有坚守规则绝不回头，才有资格走到第2间库房。第1道考验彻底落幕，身后的房门浮现出第2条库房铁律，禁止闭眼。这次的考验就要简单粗暴得多。走到一半时，两侧的墙壁突然刺出几十根钢针，直直朝着每个人的双眼飞去，速度极快，难以抵抗，不论摆头还是转身都没法将它们甩掉。感受着来自尖锐针头的压迫感，每个人都会本能的想要闭眼躲避，可规则摆在眼前，必须克服内心的恐惧。而这些钢针其实并无实体，在接触到眼球的一瞬间就会化成烟。但好在能走到这里的无一不是心智坚定者，这次竟罕见的全员通关。我们一起推开了第3扇门，待大门关闭后，门后写着最后一条库房铁律，禁止行动。看到这条规则，我有点发懵。所有人都只能像木头一样站在原地，那谁能去推开最后一扇门？我急忙把目光转向青青和小美，向2人递出了话：你们有什么头绪吗？2人沉默片刻，给出了相同的回应：没有。时间慢慢流逝，不知不觉，我们竟在库房里站立了接近20分钟，直到过了半小时，库房里才终于出现了变化。一道火光突然从前方燃起，迅速铺开，化作一条横向的火浪，整个库房里的温度都在迅速攀升。这是要烧死我们吗？这恐怕是规则在逼迫我们尽早做出破局的举动。青青解释道。直到火焰终于碰到第1个人，局势骤然大变。他在受到灼烧的第一时间就发出了凄厉的惨叫，不停拍打身体，试图扑灭恐怖的火焰。可这火焰根本不听使唤，偏偏越聚越大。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他慢慢被烤成了焦炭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眼看着脸上的皮肤都要被烫出孔来，我忍不住低声发问：难道说只能眼睁睁等着被烧死吗？如果非要在淘汰和纵生火海之间选一个，你们会选什么？淘汰的下场一定会死，如果非要选一个的话，我宁愿面对结局未知的火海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坦然面对火海吧。既然他要执行力，那我们就给他执行到底。小美闻言大声地喊道：那就让火焰来得更猛烈些吧。火海很快就烧到了眼前，高温迅速吞噬了我，几乎将我直接融化，浑身的疼痛叠加到一起，仿佛要把我活生生撑到爆炸。但我却不敢有丝毫的动作，只能站在原地静静忍耐这一切。不知道这样的痛苦维持了多久，我终于在滚滚的浓烟里看到了一扇木门，甚至连推门的力气都没有，径直跌进了门里。我们过关了。